冰的一个小盒子。因为我买的时候没有想到，就是自己没有做制冰的，需要一个进水口嘛。然后这个的话就弥补了我没有一个制冰机的遗憾吧。这样冰块做完之后就这样转一圈，然后下面呢就可以取冰块了，也是挺好的。然后还有第二个点呢，就是它这边有一个小小的吧台，可以满足一下偶尔的铁情操时光。里面可以放一些小酒啊、小饮料、果汁啊什么之类的。然后关上门呢就是这个样子，非常帅气，我喜欢的不锈钢风格。然后它这个板是可以拿下来的，我不知道是不是因为现在没有通电，好像导致它掰不下，它平时是可以放下来的，回头我研究一下。刚问了销售，它这里是要按一下，用力按，我刚可能没太用力按，是这样子。它这是一个缓降盖，然后就变成一个小吧台啦，平时可以在这吃点东西，应该不会吃着，撇个情操。但就是视觉上比较好看嘛，应该就是可以从这里面拿饮料啊什么的放在这儿，然后可以摆一个小椅子，还是很貌美的。关上。可难搞了，今天这个冰箱搞了我好久好久。以后使用感受要等24小时之后才能通电，通电之后再看效果怎么样吧。